扎哈洛娃通过一张照片解开普京与马克龙在会谈中使用长桌的谜团。俄罗斯联邦通讯社17日以此为题报道，俄外交部发言人扎哈洛娃当天在社交平台 Telegram 发布的一则帖子。综合俄罗斯消息报俄通社 Sargrad 电视台，扎哈洛娃当天在 Telegram 上发了一张法国总统马克龙16日访乌期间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的拥抱的照片。马克龙面带微笑，一只手紧握泽连斯基的右手，另一只手搭在其肩上。扎哈洛娃给这张图配文称，我现在明白了为什么普京有那么长的桌子。扎哈洛娃未明确说明自己指的是哪张桌子，不过 Sargrad 电视台报道提到，今年2月马克龙访问俄罗斯时，普京隔着一张长桌与其举行了会谈。俄罗斯卫星通讯社2月11日报道称，俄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当天表示，马克龙在会见总统普京之前并没有接受俄方的新冠病毒检测，而这就是他们保持距离的原因。佩斯科夫还称，安排两位总统隔着长桌落座的决定不是出于政治目的，也不会影响会谈。